猫咪大挑战第一个，从这个墙爬上去，拿起这个小猪存钱罐，然后把它摔碎。捡到这一枚银色的硬币，然后我们去到2楼，从这里爬上去，打开家里的保险箱，然后钻到里面去，把保险箱关上，再把硬币扔掉。请问，在不退出游戏的情况下，怎么才能从这个保险箱里出来呢？挑战2，我们先捡起这个不会说话的机器狗，然后来到鱼缸上面，把机器狗和奶奶的假牙扔进鱼缸里去。等一等，奶奶的假牙忘记拿了。我们先来到奶奶身边，趁她不注意把她击倒，然后用棍子轻轻地敲打她的假牙。把假牙取下来，什么情况？为什么敲不下来呢？我换个地方继续敲。奇怪，还是敲不下来啊！我都敲了1个小时了，奶奶的假牙就是敲不下来啊！这怎么回事啊？问题出在哪里啊？有人知道吗？好消息是在手机上也能玩到了。首先点击右下角箭头复制链接，打开这个软件就能直接跳转到游戏了，赶紧去试试吧。